body， 站哥 body， 站哥 body， 你站哥 body， 你站哥 body， 这样。先看前面，快点，快，站哥，你站哥。好，一个站哥，一个站哥。老小，老王，老小，老王，老小。 我们的肖哥又在健身，请大家理智追星，继续摆烂。肖哥名言：想发什么就发什么，这是一个可调节哑铃。这个表情有点眼熟，为啥要用黑白头盾？是这个原因吗？下班带回家的吗？距离不过生日还有21天，要25岁，要练成强壮兔了。请肖哥继续保持更新速度，就当朋友圈发，塌房指南送给大家。肖哥的绿洲，杨凯的抖音，这是我们想的那样吗？哎呀！全是过来看地毯的。说不上啊，闹心罢了。哎呀，难受啊，贼疙瘩，够不着啊。 肖哥，这爆出的速度怎么有点很不自然？